不是这个假发，看这样藏起来还好一点，蛮漂亮的。看电影。这个外套还是我去年跟赵月一块买的，他的已经不见了，我这收藏的非常好。结果呢，我就那个穿上之后呢，我就非常兴高采烈的，我就跟赵月说，我说你的这件外套呢？赵月说，啊，我哪有这件外套？一个人搞定灭霸了，好强哦！一个人飞到宇宙里面打一个，怎么说呢？有些人啊，嘴上说的爱，太帅了，我不喜欢那种无敌的英雄。感觉没有那种，就是嘴上说说而已，就感觉太无敌了，不用当真。当真的话人会受伤的，没关系，这些痛苦就让我一个人来承受好了，感不哭，主播坚强，不说这些有的没的，不说这些渣男了，我们来讲一下假发的故事吧。没关系，不难过，没事的。这件衣服是我一个人的葬礼，就让我把它埋葬。剪刀呢？我的剪刀呢？古有黛玉葬花，今有雨欣剪衣。葬衣，把衣服就葬起来。对，没想到这一对这么快就背掉了，猝不及防，防不胜防，都开始成语接龙了。猝不及防，防不胜防，防范于未然。这个成语接龙是蛮不错的。然后我们今天不是这个假发，海王起码是帅的。谁？说到这个渣男，他就来了。是谁？宝刀哥，你不要来！宝刀哥，你不要在这里碍事，快走吧！你不要来，帅哥，你不要来！楼下这个假，我在直播卖肌肉。赵月，给你戴上。你觉得我这件衣服眼熟吗？眼熟，这不是我的吗？什么你的？什么是你的？什么都是你的？结果。赵月，你忘了吗？你忘了吗？这件衣服，然后你忘了，你真的忘了。大家听到没有？他忘了，他忘了。他在玩弄假发，他什么都忘了，只有我还记得。这是你跟我一起买的呀，你也有一件啊，你忘了吗？这件衣服是我的吗？什么是你的？我们一起在那里买的哦。你忘了打五折的时候买的呀，两件五折，你非要我跟你一起买的时候你忘了吗？还掐我，你忘了吗？我们在地铁站门口，两件五折，你买了一件，你非逼着我买的那件。你这个模型是什么？你竟然忘了。你不是说你要戴假发直播吗？我这就是假发，我这就是假发。走开，你这个菠萝头，好像什么野人部落的族长哦，像不像野人部落族的族长什么的，像那种玩意。我看看我能不能干戴假发。哎，来来来，渣男直播戴假发，滚！他忘了，哎，果然我们也只有两件五折的情谊而已。什么东西？帅哥吃芒果，帅哥来这里坐，走开。帅哥，哎，赵月今天就是我们这个假发还没有糊上去，有时候一个正常的假发，我的妈呀，赵月戴上太帅了，就我们整个休息室都变成他那些老公我可以，都变成这些粉丝了，你知道吗？一瞬间变成之前都是好好的同事，之前就好好的在吃饭，哎，吃啥呢？赵月，他戴上这个，戴上这假发不行啊，姐妹们。上上什么、啊、都变成这样上、嗯、就变成我可以帅哥、哎、我可以，你看一下现场，哎呦我的天，哎呦我的天，好可怕，离开我，现场奇人了，何小玉帅哥，我可以，太可以，哎呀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渣男，各位姐妹们看清楚，空有一副皮囊有什么用呢？抱歉抱歉抱歉，帅哥来这里看看，帅哥觉得我怎么样呢？皮囊还是很有用的，一秒就原谅他了。你这个皮囊真的很难受，你今天就带不住。我疼死，我又痒又疼，我整个头好大哦。哎，这种大背头，哎，看看帅哥，帅哥来，第一次尝试大背头，帅哥到我这边来看一下。让各位姐妹们，姐妹们上啊，给帅哥一些哇！上啊！太帅了，好可怕哦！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，太帅了！啊！我都，真的好帅哦！吓死我了！妈呀！哎呦！哎呦！好帅啊！赵月，
这次激情的爱，我愿意承担呢，赵岩呢？我认真的，赵岩、真的好帅、今天睡我们这儿吧啊。怎么？你看我的床可以吗？哎、天哪！我的床哎，我新换的床单很漂亮，一夜暴富，睡上就能暴富、哦。真的假的？什么东西啊？睡了就能富哦，赵岩想富吗？我染头了吗？我没染头。我靠！有妈呀！骂人！帅到我情不自禁的。刚那是个语气助词。天哪 ！Oh my god！ 我的妈呀！帅哥，你怎么弄到这种头发成这种样子啊？一溜一溜的。帅哥，好帅！你们更帅。我感觉好像凯哦。你好像像凯哦，凯凯帮我打野。你们不可以，我可以。真的帅！我今天戴的这个这种东西，帅哥牵我手啦！你今天带了这种东西，帅哥牵我手、天哪，帅哥牵我了，好开心哦！果然帅哥对我又心动了呢。人啊，不可能同时踏入两条河流，但是人可以对一个人动心两次哦。你什么表情？帅哥这个样子更帅了呢，这个眉毛怎么回事、要挤出水了，这个挤出挤皱的不行。广东哥，你不要在这里碍事，你很让我分心哎！真的好让人分心哦！好好直播，哎呀，你这样让我们怎么直播啊？对呀、帅哥好帅哟、帅哥，帅哥想跟我单独共处一室吗？不想有这么多人碍事，对吗？我想带你去。要带我去哪里？我都去。我去，我现在就去。刚刚录下来这句话。但是你要带假发去哦。我去哪里都去，我别说是迷生了，迷宫，我要在你心里面这个迷宫，我要住一辈子。请大家记住这一段，迷生啊，一定要去啊，去，现在就去，别说迷生了，我替你生，我都生，好不好？怎么？这边什么帅哥？不行，很不清醒，清醒真的很帅哎！谁能对着这张脸清醒啊？哎，你剪个，你就戴假发去好不好？戴假发我绝对不会害怕的，我看到你我就充满了安全感哦。不要戴这么样的假发，无所谓，无所谓，我都可以，不挑的，只要是你我都可以。今天为什么要把这大背头弄这么高啊？因为这样就显得脸小，全脸，这是我要求的。而且显得个头高，我今天没有增高鞋垫。这个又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 demo， 就这个人物设定形象丰满一些 ，demo， 知道吧？就是可爱。这个角色虽然是个这个天天被欺负的一个坏小子，但他性格有呆萌的一面，就性格角色非常的丰满，呆萌帅哦。谁可以把那个？你为什么是一个女生呢？我们上泰国吧，现在就是。我跟你，现在就是，我有个朋友。赵月真的可惜了，我想把他当女人可惜了。然后等他病好的时候，虽然是女生，但是我也可以。但如果他是男生的话，就可以每天就这个头发了耶！大家没有想过，每天这个头发。带他去泰国，好棒哦，帅哥！然后我们下一个哥。主播打架了，俩主播。进来，帅哥，进这个直播间。发型啊，这个剪，走，现在就给你剪。现在这个发型上公演怎么样？好，然后穿这个裙子。哎，你这个头发比你这个没打造之前更帅，就把你这个轮廓和五官都体现出来了，这种英气，这种立体，这种刀削一样的脸庞，这种神造的鼻梁。你平时不是这么说我的呀，张雨欣。这种刀削的脸庞，这种神道的鼻梁，这种被天使吻过的双瞳，真的太让人心动了，真的帅。还有尤其是这个嘴，这个嘴是最妙的，这个嘴是当年女娲补天的时候掉下的一片花瓣，落在了赵月的嘴上。帅哥呢？可惜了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在了。去趟泰国，真的帅，跟大家真的帅。什么时候男装公演不知道？只要你开心，你每天都可以男装公演。然后我都穿戴这个头，每天的初恋都会变。Butterfly， 哇，帅哥卖萌哦！帅
帅哥妹萌呢，太可爱了呢，帅哥，好可爱哟、哦！我喝茶喝醉了，伏特加喝多了，你在喝伏特加？什么？帅哥要喝伏特加？我去给你买。我先去，我去俄罗斯给你买。不要俄罗斯，我去俄罗斯给你买。地产的，好，俄罗斯本地产的是吗？我现在就是把我的私人飞机开过来，我要去俄罗斯一趟。私人飞机，熊掌要不要？我再给你练一头熊，可以，给你补补身体。可以，虽然你帅，但我觉得你有点虚。给你补身体。自拍不如这个动态帅。真的帅，不可以这样。天哪，这个怎么看镜哇，本人更帅。虽然你眼妆晕的不行哦，你这个下眼线有点晕过头了。天哪，可不可以？就穿衣服也像。怎么会有这样子的帅哥？为什么要弄鬓角啊？你这样子没有掉下来了。你弄鬓掉下来了。你弄鬓角就很可笑。不是掉下来了。弄鬓角。放心啦。你这哎，你这个别用侧面对着来，侧面有点太傻，掉了。他骂人，逼啵逼啵逼啵逼，今天一晚上就不行了，一下子就一死骂人、哦、啊，帅哥不要走，要把这个诱惑的人干掉，不然要为祸人间。真的太过分了，我跟你讲。你看，今天让我们两个人都意识模糊。为了让这个大家不要再为这种渣男空有一副皮囊，这个皮囊确实是不错哈。我的，就为了让这个空有一副皮囊的人不要再危害大家，不要让大家就是心动到无法自拔，然后被他伤害，然后再一次被他伤害。主播是被他伤害过的，所以呢，我伤害你什么了？你没有伤害我吗？你连这件衣服你都记不得了，你没有伤害我吗？我这一个心碎的稀巴烂哦，碎的稀巴烂，被你一脚踩在脚底下，粘在你的鞋底，你走一脚就带一脚，走一脚带一脚，走一脚，不要走，不许走。所以呢，刺猬头，哎呦，太帅了。那刺猬头在哪儿？刺猬头啥？我自己的刺猬头。你要戴刺猬头啊？离开，离开这个直播间。走开。戴刺猬头就不错。我还是觉得这个头发之前好看。不，你现在更好看。你咋的？但我觉得这个太高了，有点。好看。吓人了，有点。不好看，帅哥。我一周都不用上班，都好看，厉不厉害？哎，很长哎，你这样弄的，就这样就有点鬓角，就很落拓不羁。你知道什么叫七匹狼头吗？七匹狼，我也觉得很七匹狼，就很古早。再长一点就是那种七匹狼头，对，这很早期的那种。帅哥吃点花生啊，我给你包。你要吃带红瓤的还是？你要吃带红皮的还是不带红皮的呢？哎呀，这不是红皮儿，这不是灰皮儿，灰皮儿啊，这是椒盐。都没有搞。你要吃吗？你一颗我一颗，我们心连心。你自己吃。来嘛，你吃一颗。我吃一颗。我也吃一颗，我帅哥吃一颗。来，帮我吃两颗。好的，再来一颗。平时你哪有这样的待遇，赵月？平时你要吃都得交钱。今天啊，你好好的享受一下这样的待遇。假发摘掉那一刻。我就不是我，你也不是你的，咱们就要分道扬镳了。马上摘掉，完了，吐出来。再说我喝醉，我一把掐了。花生吐出来，让你什么都听不了。是我花生哦，好了，让你们什么主播正常了，看谁比谁厉害。好了，走开了，离开直播间了。我们不吃饭吗？会有吗？俺不是说点那个软龙虾吃吗？你点，你点，你点。为啥我点？你点？为什么我点？你戴假发我就帮你点。你头发都摘了，还想我帮你点龙虾？什么、啊？我扒了你的皮吃。但没有假发，但肌肉还在。我也有肌肉啊。打出了九点八分。不要以为只有你有肌肉，谁没有？而且你知道吗？你好像那种防打的那种防。防坐，打起来一点也不疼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今天戴上这个肌肉，我发现也没有什么用，因为就算我戴上这个肱二头肌，我还是比不过赵月。来，我比比肌肉，我用我这个外挂给你比肌肉，我还是比不过帅哥。啊，他现在已经不是帅哥，帅哥已经被我埋葬了。好啊，来啊。帅哥离开了，永远的离开了我的心。不是你，是假发哥。他不知道你跟假发哥不是一个人，你不要再冒充他了。假发哥已经离开了。哦、好棒啊！嗯，我们要去做雾化，嗓子太疼。哎呦，我今天这一通乱喊。
给大家看一下肉脸蛋妹妹的侧脸，假发，哎，戴假发的时候是帅哥，假发一摘变肉脸蛋妹妹。让我陪他打麻将，已经不是那个人。然后他输了，变成了一桶。明天就烧烧掉。你找不到了，你这件衣服不见了。我刚刚昨天去你衣柜里找过，真的不见了。我说我要去翻我衣柜。很生气。昨天去赵专门赵月川记不得这件衣服的时候，我以为他在傲娇，我真的去他衣柜里翻了翻，真的没有。气得我呀！麻将，其实麻将来找我打麻将，气坏了。何小玉疯了吧？帅哥已经离开了，何小玉你醒醒！现在是赵月，赵月，请从我的房间离开好吗？是这个肉脸蛋大胃王妹妹，是个肌肉女。闭嘴！悠悠算什么？现在都是好吗？我直播了50分钟了，那再直播10分钟我们就下播了啊！哇，这个音乐，对，我现在整个情绪已经荡下来了。那个酒心巧克力，因为我爱的人已经走了。你爱的人呐、已经飞走了。爱我的人呐、你离开我的床。对，我爱的人已经走了，很难受。感谢一女的送的巧克力。我的青春小鸟，我的爱情小鸟，一去不回来。哎，果然，我爱的只是这顶假发而已。难受，哎，你跟你知道东东掉发这件事吗？我知道。你知道他为什么掉发吗？发到这个直播不知道啊。他那个，他雄性激素过多。真假的？真的。微博大家不评论哦。刚刚。看过。难道你也？我不掉发，我这么茂密，帅哥你说什么呢？你以为你现在是帅哥吗？还可以随便的羞辱我吗？不会再被你伤害了。张所有吧。现在就伤死我。删掉。来删掉来，赵月熙。你反正今天也穿着这个直播的。赵月讲。对，然后那个东东为什么会掉发呢？就是因为他雄性激素过多。那他为什么会雄性激素过多呢？因为他就是被母猫引诱了。就 Kiki 有一只猫叫 Q B， 还是 Q 米 ？Q 米 ，Q B， 他叫 Q B。然后呢，这个 Q B 呢，有一天就是 Q B 长得很漂亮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个 Q B 呢，有一天就来到了孙姬房间，结果东东看上他，一下子初恋了。我有初恋啦！一下子不行了，陷入爱里面。对面的人不要，对面的人不要跟我对山歌哈。你来上来，嗯、我来。赵月心今天的这个照片简直是我真是绝了，太美了。啊，你们发微博了吗？今天的照片。我一定要看，让大家看到这个。啊、恶心哦。恶心男，然后初恋了，对，就一下情绪很激动，就像我刚刚看到那个假发哥一样。一下子不能自拔，人生的首次心动就从这里开始。结果呢？你看，我还好，我还能跟帅哥在一起，但是东东不行。东东本来想去追求 Q 米，结果呢？东东发现自己无能为力。真的假？你看编故事吧。真的，就东东看到 Q 米之后喜欢他，但东东无能为力，他没有办法。去追求他要爱的人，他没有能力给他幸福，知道吗？所以呢，他就很难受，很悲伤，是真的。然后呢，东东就很难受，很悲伤，就每天很压抑，很郁闷。然后他的雄性激素蹭蹭的上涨，但他这个他的身体状况和他的这个身体的残缺，让他没有办法好好的消化这些雄性激素，所以这些雄性激素在他的体内，在他的脑海里面奔腾，在那边汹涌的奔涌，就像万马齐奔一样，在他的身体脑海里闯过去，然后就让他很烦躁、很抑郁，然后每天就是作，在那儿吃数据线啊，在那儿不理人呐、对，就吃了五根数据线了，对，甚至企图用那个数据线上吊自杀，然后呢，在厕所里面，
乱搞，在那乱刨那个猫砂，刨的满地都是，然后也不理人，不搭理人，每天就用那种很怨念的眼神看着我们，就因为难受，恨我们，恨我们让它变成了一个残缺的猫，是一个不能够追求自己爱情的，是一个不幸的猫，然后多就很难受。然后雄性激素蹭蹭往上涨，长完了之后呢，这个头发就秃掉了，你知道吗？很多时候呢，那种有时候就是有些中年男人，比如我爸啊，他就是地中海，也是因为雄性激素过多。但是呢，这个猫和这个人就不一样。因为我后来，因为我偷偷的用了我爸的那个治秃头的药，我就偷偷的给那个赵月，不是给赵月。赵月不秃头啊，我偷偷的给那个端端用了一点治秃头的药，也没有什么效果。我觉得他就是应该是心病吧，心病还需心药医。又善良又体贴，毕竟我爸这个药治了30年了，自己都没治好，所以这药也没啥用。就是抹的那种膏药。这个爸爸是我亲生爸爸，不是赵月啊。赵月没有地中海哈、啊，赵月这都是真发。哎呀，这假发片掉了，你悠着悠着悠着，反光，你别侧着反光，这一大块秃头。不是为了一己之私阉掉小动物，就是你把这个动物，做了这个手术之后，它可以减少很多疾病的产生，这个大家去查一下都能够查到的。我们为什么为了自己的一己之私，我们要是为了一己之私，我们就是要让这个动物多繁衍多生可爱小宝贝了呀。他把它阉掉了之后，他可以预防很多的疾病，而且可以让他就是不要，因为猫跟人类不一样，动物会有发情期，他有时候控制不住自己的发情期，他如果得不到发泄的话，他会变得越来越暴躁。所以如果你把它做了这个手术之后呢，他就会看淡很多事情，他会变得温顺，脾气也会变好，他心情会变得愉悦，而且他至少能够多活5年，咋你呢，是不是吧，多好啊。他秃头不是因为做了这个手术，他秃头是因为他爱了，他爱而不得，唉，难受，就怪他这个爱啊来得太凶猛，来得太晚，早一些爱，怎么花生皮都还露出来，早一些爱不就好了吗？所以这件事情告诉大家，求爱路上一定要早早的去前行，不要等到已经错过了就错过了。你看我那个假发哥，错过了就错过了。如果刚才我把握住机会，在赵月把这个假发摘下那一刻打昏他，这个假发哥不就永远留在我身边了吗？你也要打昏的了，我打昏他，把他做成标本，把它做成标本，然后就放在我的床头，做成我的人偶娃娃，就像 SD 娃娃一样，戴上这个假发，这样伫立在我的床头，你看，这样我就得到我的爱情了呀。所以这件事情告诉大家，求爱路上要早早行动哦，有什么想法呢就要马上付诸于实践。对不起了亭子上，我要把广东哥带走了。亭子上广东哥现在已经不是我心中的广东哥了。现在谁啊？赵月离开好吗？请离开。你谁啊？肉脸蛋妹妹。请离开好吗？我问你们是不是外卖？我吃啦、哦。后面拿走。你吃吧，送你了。你把我假发带上，跟我说句话，我这个泡面就送给你啦。缺这个泡面钱。缺不缺吧？阿黄遇到危险时刻，你就说你缺不缺吧。已经谢天谢地了，太棒了。准备好了。来吧，我不仅可以把泡面给你吃，我给你煮，我给你加个西红柿，我给你打个蛋，我给你全部弄好，还给你擦嘴。遇到危险，第一个推我，那我不擦嘴，我给你喂呀，给你吹凉了喂给你吃。怎么样，赵远，你还有不知道吗？500秒可以考虑。你知道为什么倒数500秒，考虑清楚了就跟我讲好吧。来，500秒倒数起来。这么大的一件事情吃什么？要发微本啊。好了，已经这么晚了吗？
请把这个黄婷婷的靓仔移出直播间。好了，那我们就到那个两万粉丝就超越直播吃泡面，戴假发直播吃泡面。什么东西啊？帅哥直播吃泡面了啊！大家应该看过帅哥很多很多的行为吧，比如说唱歌啊，跳舞，比如说聊天，弹奏乐器。但是帅哥就在这直播间里面很亲民的直播吃老坛酸菜牛肉面，大家应该没看过吧？对，现在差两万粉呢，还差2100个粉丝哈，各位朋友们分享起来。神经！你竟然不知道我们今天为了什么化妆。你都不知道我们为了什么化妆？我们为了什么化妆？直播，为了你啊！应该反省反省。为了你化妆，应该好好反省。不然呢？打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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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是谁放了两个晶片的两个字？这个马鞍猝不及防，太甜了，甜蜜蜜，你笑的甜蜜蜜。哦，很敢发出来。帅哥在旁边哦，你不是帅哥。花了两个。帅哥，给我看帅哥照片。刚才那个，给大家看一下帅哥照片。我发了微博。对，赵月发了，赵月在他自己微博上面发了帅哥照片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为什么我一讲到这个，我就是一股泰国腔？泰国腔。帅哥，姐妹们，上。快坐下吧，秀儿。感觉自己好像丁小鱼。真的像，真的像。哎呦我。刚真的帅，带那个什么张艺兴的，我是广东妹，什么？是，他刚才这个评论，怎么又是他？他确实广东妹，他广东人。他的确是广东妹，郑丹妮确实是广东妹，没错了，没错了。我是广东爸，这是广东的爸爸，我是广东儿，是蛮帅的，发自内心的说一句，赵月如果。那天喝醉的时候，是戴着这顶假发，怎么样？你想怎样？那该多好啊！你不会有那一夜的死心吧？还想要那一夜？那不就，他不会伤害你的，他绕到你儿子好吗？哪一夜？绕到儿子？对啊，绕我这儿来了，你都不知道吧？可惜了，有些事情错过了就错过了。那以后男装公演算了，没关系的。没事啊，哇，我们三天没有搞过男装公演，三天没搞过男装公演，必须这个男装公演必须安排起来了哈。行，我不想把广东根放出来，会有人跟我抢的。抢不过啦，就让他抢啊！你让他抢，我就很喜欢那种别人要跟你抢，抢不过你那种感觉。我让你看得到，你又碰不到，哎呀妈！你人在哪？你人怎么进去啊？我让你看得到，你又碰不到，我也碰不到，好远哦。喷出四大帅哥有谁？你碰得到，你又得不到他的爱。都是帅哥，对吧？我们都是温度四大帅哥，就是赵月、陆婷、张雨欣和叉叉。蹦，绝词！大放厥词，气得我。对，是这样子的。隔壁主播真的是大放厥词。嗯 ，N2F4 啊，你不知道啊？我给大家就是可能有些新粉丝朋友哈，不知道我们这个典故，我就给大家科普科普。谢谢。关注主播不迷路，主播天天给你科普。对，就 F4 嘛，是这样的。大哥是道明寺，然后呢，这个肉脸大妹妹是花泽类，然后何小玉呢是朱孝天。什么？你才是朱孝天是吧？你看猪都有你的名字，你还不朱孝天？你们说对不对？张艺兴是朱孝天，你看猪都是他的姓氏，还是我朱孝天？何小玉是朱孝天老师。你是朱孝天？再说一遍，我拿刀。然后我呢是慕容云海。什么？串戏了，亲，串戏了啊！虽然是同一部戏，但是不在不在。他不在，你快回去吧，广东妹。他不在，不在，你快回去。再也不是你的，不要在这里问了。快走，我限你三秒内离开这里。三二一，没有人，你看你的外卖不？发你的微博，什么都没有发生。你
BIG 一笑天不在，对，群众的眼睛都是雪亮的是吧，没有人在这个直播间里，只有我这个肌肉怪有人把甄丹妮吓跑，丹妮甄丹妮只有我在哦，嗯，你可以你可以吗，哎，真的是觉得可以搞一下，该睡觉了，你这年纪太小啊，零零后吧你，你现在都不睡长不高啊，你看你多矮呀，啊，个头得好好长啊，你多矮呀，啊，你现在还不发育身体，很多新来的小朋友，嗯，你零零后你这么晚了不睡怎么能长得高呢，嗯，长不高你怎么去打篮球，你成年了你可以啥呀，现在法定年龄20岁才可以领结婚证好吗，嗯，而且你现在你不睡，你长不高，你怎么去打篮球？哦，你是女排啊，那也得长高啊。哇，你这个蓝毛今天是从哪儿弄来的？啊，是那个小乌龟的，我借他的。小月，有人让我问你，这不紫毛吗？我跟叉叉同时掉进水里面，你先救谁？何小月不要自取其辱，我跟你同时掉到水里面，赵月当然谁都不救了。他跑，他这样，他拍张照发微博再跑。赵月说：“我先游走，你们慢慢的来。”关注主播不迷路啊，主播带你看那种洛杉矶。哎，看洛杉矶了，哎呀，他们在挣扎，怎么气越来越小了？呼救怎么越来越沉下去了？我真的不会游泳，赵月。跟张雨欣同归。何小鱼会游泳吗？不会，完蛋了，真的不会。真的，这个问题你答一下子吧，因为俩人真的不会游泳。没有，不会。想听一下你真实的回答。那我只能放弃玩了。啊耶！我赢了，大家听见了吗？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赵月，你是想要救他之后跟我一起死是吗？不要死，不要拉着何小鱼。我是不是猜的没错？你要救了何小鱼，然后跟我共生死。死同命运对不对，我知道你不要再接受，这个问题不用再问，他都是可云了，你不要再接受，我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听，我又得到了一个告白，好开心哦，什么头像我要自己心里自己骗自己，哎，呀这个茶怎么那么苦啊，跟我的心一样苦涩，我想告诉他这个茶好苦哦，哎呀太苦了，我的心也好苦涩哦，哪只鹅在这笑呢，这不是那只在河里游然后被人捞起来的大肥鹅吗，笑什么呢，肥鹅还不会游泳啦，又在这勾引帅哥呢，哎呀起码帅哥是救我的，愿意被我勾引，因为帅哥怕你污染水源，因为帅哥怕你污染水源，怕你在河里面在污染水源，怕你随地大小便，怕你把这个水污染了，我们这个河流就不让女人疯狂不干净不清澈，这个人类啊就没有办法生存，嗯，真的不会游泳，我小时候没关系的，经历过一场水逆，这要怪我姐姐，真的要怪我姐姐，大家不用安慰我，以前在暑假的时候我妈，我可以去学游泳，带着我姐姐还有我不会让她为难的，欢乐谷玩，然后他们叫什么戏精啊，真的无所谓啦，那有什么好安慰的呢，反正我是不会掉到河里去的，我把何小玉推到河里去，然后漂这种水水我一个我不会发在那个游泳圈上，哎，烧水了！哎，帅哥，你要直播吃泡面了。非常害怕，让我看我姐姐。因为20000粉丝啦，我给你煮啊！救命啊，姐姐！你吃吗？救命啊！我感觉我要淹死了！我发力气。你先吃泡面，再吃外卖。然后姐姐非常冷漠的游走了。嗯，帅哥不吃泡面。非常冷漠的游走了。我去烧水给你洗澡。深水区嘛，它是一个。给你烫烫毛。需要洗的，需要你烧。烫毛就那个猪不是被屠宰的第一步吗，先在热水锅里面滚一滚，滚了之后把那个毛去掉，需要再拔起，人又矮力量又，帅哥不吃好吗，我没有办法勉强一个帅哥，我有什么资格呢，毕竟我掉到河里他都不救我，又算个什么呢，我有什么资格要他吃泡面，送到嘴边他都不会吃的，你吃吗，你吃不吃，好酸哦，一点都不酸，在直播，哦呦妈呀，一个多小时了，好了，在直播一会儿会儿就走了，就离开了，嗯，我要去学游泳了，什么都别说，什么都不要说，就在前两天我经历了生死鬼压床，广东哥人家问你啥时候直播啊，我躺在那个
两年后就感觉有人坐在肚子上。广东哥虽然不直播，但是我每个直播你都要来一下子。为什么？怎么回事啊，广东哥？昨天直播了，但是昨天直播信号不好。广东哥你就说吧，你戴上假发说有什么话，咱们戴上假发好好说一说，开诚布公好吗？两万了，吃不吃泡面？我给你泡，我给你泡啊，帅哥。可以点外卖吗？可以点外卖啊，你点啊，你点嘛，还没点，这样天都亮了，你看太阳出来了，他不吃泡面，他要吃外卖，他要吃好的，帅哥受不了苦哦。曾经咱们苦日子也过过，现在膨胀不行。今天中午吃了老坛酸菜，今天晚上还得吃了。对，我中午吃了，你还吃了盒饭吗？没吃盒饭，我吃了盒饭，我难怪我现在蛮饱的。你不理我，我吃了盒饭。好了。我们要点外卖了，再直播个三分钟吧，23:25下播啊。嗯，点什么外卖？放羊的孩子，你看点啥？因为我平时你选吧，在一些小角落吓他们，然后我跟你拼，就要么就是直播做一些吓唬他们的举动。直播吃不了外卖，因为我这个人是遇到这种事情的时候。非常一心一意的人，我不能够什么表情啊，我说我是一心一意的人，我真的是，我对这个假发帅哥不一心一意吗？我现在还摸着他的头颅哎，因为我是一个一心一意的人，我做什么事情都必须只能做一件事情，我做不了，我同时做不了两件事情，我吃饭就不能说话，我说话就不能吃饭，哦，感觉自己肚子要裂开。你看我刚吃花生的时候就没有跟大家讲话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就很难受很难受。醒来就还有两分钟，大家不要做放羊的孩子。点完了没？吃了太多狼来的孤，狼来的猪，然后大家不相信你，都可以，我都可以，大家就不相信，我都可以，我可以。算了，看着你这样的脸，我说不出口。哎呦，对了，我现在马上到12:00，我的帅哥们，怎么就是稍纵即逝的流星呢？快，你好吃什么东西？我流粉，那不吃吗？他不吃，难道我逼他吃啊？我也过桥米线，好，可以。什么都想，我就念一下而已。我什么都可以，什么都可以。我喂他。其实我看鬼片真的看的。他戴假发，我能勉强喂一喂。你这样子，我喂不下口。哦，看到没有？刚才那个宛如树懒的一个表情。肥脸树懒。看到鬼片。那这样吧，既然大家都说我六粉，我就最后给大家唱一首歌曲好了。你要先离开一下吗？咱们合唱一首吧，阿杜老师的歌。我应该在车。是那个天下霸唱的小说吗？来，哎，唱那个吧。哎，今天我们唱那个是什么啊？在后台唱那个。真的很好看。一边吃饭一边唱。吃饭一边唱。大家都没听过的那首歌。他都没听过，就那个零零后们都没听过，我们唱得很开心的那首歌。阿黄也跟着我们一起喝来着，那首歌。忘了。美酒加咖啡会不会唱？美酒加咖啡会不会唱？就是那个网络迷踪，就是这样的感觉。一杯接一杯。哎，唱那个触电。来，三二一，哎，是人的声音吗？说那个，说那好像快了要出第二，到什么？咳痰卡痰，哎，第一部就是跟那个死亡游轮一样，就是一个题材，一个题材，就像死亡游轮一样，是一个循环。不停的在轮回循环那个。刚才好像机器太久生锈。又很像那种鬼片里面，在老宅里面推开那个门，嘎吱一下那个声音。大家饶了我吧。真的唱不了了。没办法唱。老上海杂货铺，刚开始老东西杂货铺，为什么要骂人老东西？
检讨一下自己吧，就是心里面脑海里面都是什么词汇，是神奇武侠自带触电。我上次我以为我原来一个同学很好笑，然后我语文老师说，现在什么要一个词形容老人，然后他说，然后他就脱口而出那三个字，老不死。你们这个老师也是哦，形容老人的四字成语，这数学也不行啊，老不死。这文化水平也有限，这数字数学也不行，这个人品也有问题。你这个老师一无是处。他是和我们班一个同一个男生啊，他说苏大强，四个字，大强啊，大强，我是明成啊，大强，你让我去打谁，大强，我要打死你个那个保姆。好了，就这样下播吧，好吗？我们在这种非常愉快热情的氛围中，我们就要说再见了。那个主播明天就去做雾化了，做完再跟大家哎的魔力转圈圈，好吗？我就知道，只要唱这一句，赵月绝对会接的。好了，大家已经听到我们这个广东仔美妙的歌喉了，如同自带电音一般，让人触电的嗓音，而且是那种220伏特，一下触掉就倒地不起，抽搐、口吐白沫的那种，电力十足的声音啊！嗯，好了，就到这里啦，拜拜，白羊。再会了，拜拜，像那种下次见。基本啊，就也是这种题材，也是吃啥吃什么都行啊，我都可以，我可以。